别光顾着喝酒啊，吃菜。来，这可比你做的好吃多了。你别忘了啊，你做菜的天赋还是我给的。对，我这条命都是你给的。余生，你知道我多羡慕你吗？你活得潇洒自在，可以不为自己留后路，我却不行。我做什么事都得一步一步来，生怕有任何差错。可最后还是做错了。你为了妹妹可以做任何事啊，我却什么都做不了。我救不了妹妹，也买不了房子。为什么要买那房子？那是我和温温从小一起长大的地方。后来温温不是生病了吗？就把房子卖了给他看病。现在温温走了，房子也没了，所以那天你才会那么生气。我救不了文文，我也帮不了你。就是个窝囊废。你不是窝囊废，你救了苗苗。余生，你知道我多么想给你一个特别美好的人生吗？为什么到最后还是这么的失败？你不失败，我也不失败。苗苗是你妹妹，也是我妹妹。来，为了妹妹，咱们喝一个。来，余生，你别晃。我没晃，是你醉了。我没喝醉。那你电脑密码是多少？你要电脑密码干什么？看来是忘了。我没忘，啊，这么重要的日子，嗯，没忘，没，我没忘。喝不了就别喝这么多嘛。雨生，雨生，你是不是喝不了了？嗯，你才喝不了吧？我看你喝多了，给你倒杯水。没喝多，没喝多。嗯。徐墨，我要走了。等一个。上天对我已经很不薄了。我曾经发过誓，只要淼淼能活着，我怎么样都无所谓。现在老天不是已经给我机会了吗？所以说，你要好好的。嗯，好。哦，我特别好，我还能喝，还能喝。喝什么喝？你走了。我还能喝。啊，我还能喝。
哭了又怎料，当个孩子有何不可。走廊擦肩过，少年不懂得，爱过的都错过，时光一镌刻，他在旧时光里藏着。春风不息，蝉鸣不凡的少年啊，时间推着他，世界已在你的脚下。大人们都说要保持冷漠，我们是朋友，可我可我却不想附和。医生，医生。我写的。嗯，你这写迷糊了吧？昨晚你不就发给我了吗？我就说按我说的做绝对没有问题，你这书保证大卖。当你打开电脑的时候我已经回去了，原来密码是淼淼的生日啊，我早就该猜到。恭喜你一秒，手术十分成功，注意好好休养。我呢，要回去一统江湖了，你就在这边好好当你的小作家了，我可没闲工夫伺候你。医生，怎么说你也是我带出来的人，规矩你是知道的。知道又怎么样？来啊！可怜呢，你又要回到有一顿没一顿的外卖生活了。哎，不要太想我哟。另一个世界的你，余生。不是，余生你怎么把自己写的这么中二啊？你想烫了。